你们想在雪山下面掏出电磁炉来一锅热气腾腾的火锅吗？你们想在炎热的草原上从冰箱里面掏出一瓶冰啤酒解解暑吗？你们想在海里游完泳回到车上拿出电吹风吹干自己的头发吗？咱们的燃油车同样可以拥有220伏的家用电，这一切怎么做到的？今天我将手把手从头到尾教你如何实现负电瓶的改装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橙子，一个仗剑走天涯的大帅逼。今天啊，我就来教你们怎么样给我们的汽车安装负电瓶。记得最开始安装的时候啊，在网络上有很多人质疑我的方案，觉得我自己的改装不专业。但是经过我环球3年多的时间，9万多公里，我的负电瓶的方案零故障啊，从来没有出过故障。而且当我的主电瓶没电的时候，我的负电瓶还可给我的主电瓶供电，让我的汽车在长时间亏电的情况下，依然能够一把点火。这一切都是亏了我的负电瓶的方案，所以我从来没有求助过别人来给我的车打火，知道吧？负电瓶的方案好处还是很多的。那话不多说啊，我们现在就开始来改装。首先第一步呢，我们先打开发动机舱看一下，哇，发动机舱盖依然相当的整齐，相当的整洁。咱们这个发动机舱盖呢，也有很多人吐槽，知道吧？刚开始只有合资车有的时候，大家都说，哎，这个很高档。现在咱们国产也用上了发动机盖，有些人最开始说，哎呀，不方便。咱们有一说一，哎，使用确实不方便，但是确实也好看，是不是？好，盖子打开。看看这台纯正中国芯 2.0T 261马力，我真的是垂涎已久啊！终于让我开上了这一台超棒的中国芯。这个发动机呢，哎，咱也看不懂，就不看了。我们给你说一下大概的方案是什么样啊？这边是汽车的主电瓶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会在主电瓶这边把线穿到驾驶室，然后这边呢会接什么啊？这边会接一个隔离器，会接一个保险。这根线穿进驾驶室了以后，会连接我们的主电瓶，主电瓶再会连接我们的逆变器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拥有一套完整的充电和供电的系统了。那这个电的话，当我们的车在正常行驶的时候，它把主电瓶充满了以后，那我们的隔离器就会连接我们的负电瓶。这个时候，我们行车的发电机就会给我们的负电瓶进行充电。那当我们停车熄火了以后，隔离器就会把主电瓶给断开。这时候，我们的生活用电、我们的电吹风啊、我们的电磁炉啊，供电就是全部来源于负电瓶。这样的话，它就不会消耗我们主电瓶的电，知道吧？非常好用的方案啊！今天这一集的视频可能有点长啊，但是全都是干货，手把手一步步的教你改装负电瓶。所以啊，对咱们改装方案感兴趣的朋友，记得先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啊，发条评论，对不对？支持一下我啊！好，我们现在拉开车的驾驶室来看一下，我的老款的凌云呢是差不多从驾驶室的刹车的旁边这里有一块软布，从这边捅过去就可以把线穿到发动机舱了。哎呦，但是这个新款凌云它的工艺改进了，这边你看它不仅多了一个这个软的一个皮包起来，而且软皮的后面还有隔音棉，隔音棉的后面，哎，都是这种硬硬的塑料，硬硬的塑料的后面的话是这个铁片了。现在我就一下子有点拦住了啊！我不知道怎么把线给穿过去了。第一次因为一辆车的工艺改进使我感到烦恼，我现在有点进行不下去了，第一步就卡住了。而我现在的电瓶、逆变器所有的装备都已经到了。哎呀，我想想办法啊！来看一下一个大宝贝啊，这一个木箱就是一个负电瓶，它现在把它搞成了这个还挺难开的一个木箱，很结实的一个木箱。我们首先得把它给起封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哇塞，这是什么啊？他送了一个充电器，这一块就是电池了。这是我特意找的一个扁平状的刀片电池啊。为什么买一个扁平状的呢？这个的话就是为了方便在车里面啊，扁平状的更好收纳一些。但是这个东西真的特别重，哇，这个东西，哇塞，我目测40-50斤肯定有了。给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宁德时代磷酸铁的锂电池，刀片电池啊，兄弟们，我好歹也是用上了刀片电池了。这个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啊，我这个应该是可以装4度电的。现在把它提上去试一下，走。哎呀，来，准备好了吧？你那边不好下脚。没有脚的位置。这，1、2、3，来，它很富裕。看，
我们现在备胎已经拿下来了，备胎呢，我们准备把它放在车顶行李箱上面去。这个地方，哎呀，差不多跟这里平了，往边上靠一靠，拿那个盖板看一下能盖平吗？盖了一点，问题不是特别大啊。OK 啊，给你们看一下我后面的布局，来，这个是备胎，我已经放到了行李架里面。这个地方我就拿来放我的电瓶，那我的电瓶呢是360安时的，也就是说将近可以放4度的电。它的连接怎么连接呢？负电瓶的负极连接隔离器的负极，然后呢，隔离器的有2条线，一条是连接主电瓶的。连接主电瓶的呢，我再加了一个300安培的保险，这一根线到时候就直接连到主电瓶的正极就完事了啊。然后这根线呢就直接连接负电瓶的正极，然后就完事了。那这个就是隔离器的安装，非常简单啊。另外就是咱们的逆变器啊，逆变器的话也有一个正极和负极，正极负极直接连上负电瓶的正负极，完事儿。这个线就这么简单。现在的话，我这边所有的布局啊已经调整完成了。考虑到我们备胎位是一个圆的不规则的样子啊，我们的这个可能会滑动，不管是前后滑动还是左右滑动。经过我们的分析呢，我们觉得左右滑动的概率相对于前后滑动的概率会小一些，所以我们决定把电瓶放在居中靠前的位置，这样当我们急刹车的时候啊，它不会往前溜，然后当我们急加速的时候，它往后走的时候呢，刚好我们这个工具箱会卡住这个位置，所以权衡利弊，我们选择了这么一个位置。由于啊，暂时实在是找不到穿孔的位置，所以我决定啊，先把线给做好。把线做好了以后，再去找修车厂，看看他们有没有办法把线给穿了。你们过来看一下这个线啊，像这种线的话，为了安全，我直接选用的是25平方毫米的电线啊，红芯非常粗。像正常来说，一般人啊，一般都是用16平的电线，16平的电线的话就会细一点，布线会更简单一点。但是我的话，第一会用到高功率的电器，第二我是希望更安全，所以我选了25平的。一会儿呢，我将会用到铜鼻子。还有一个液压钳，把这个线连接在一起。咱这个是国标的25平的纯铜电线啊，质量嘎嘎好，超级硬。先削出一段长中的铜芯，然后呢，把铜鼻子套进去，非常简单啊。铜鼻子的话也有很多规格的，你如果买的16平的，那你就买16平的铜鼻子。我这个是25平的，看刚刚好啊。然后呢，就要请出我们的压线钳了。现在就是液压钳上场了，卡进去，选好合适的档位。我这一只手还不好操作呢，把这个液压给关闭，不断的挤压，不断的挤压，让这个齿轮之间的位置变小。好，我们准备卡2次啊。第一个位置我们卡在这里 ，OK， 然后就不断的加压，不断的加压，再加压 ，OK。当你合到没有缝隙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就不能再施压了啊，液压钳容易坏。然后我们释放压力啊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的铜鼻子跟铜芯，哇，就相当牢固的贴在一起了。然后同样的方式，在这个上面我们再加第2道压，双保险。嘿 ，OK， 那咱们这第一个铜鼻子啊就压好了，看非常牢靠，非常稳固。OK， 红线黑线一共4个头已经接好了，看着做工还是相当不错啊。但是4个头没有完啊，理论上来说我们一共要用8个头。现在的话暂时先这样。它的安装方式有2种啊，一种是安装在主电瓶旁边，一种是安装在副电瓶旁边。我上一辆车是把它装在主电瓶旁边的，是放在发动机舱里面的。那它唯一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唯一的好处就是你的主电瓶没电的时候，需要跟副电瓶借电的时候啊，你按这个开关，一按一下，它就可以供电了，操作方便。坏处是什么呢？坏处的话就是放在前面风吹雨淋的，平时加玻璃水啊，或者是平时有灰呀，就会不太干净。那这一次呢，我准备把这个东西装在副电瓶的位置。像副电瓶的位置的好处是什么？就是跟它完全相反嘛，没有风吹日晒，然后操作嘛就不太方便，因为要把行李拿起来。我想了一下，我整个借电，我这几年就用过1次还是2次，频率不高，所以这次我准备把它装在副电瓶的位置了。现在所有的问题都已经好了，就差最后一步，如何把我这25平的电线从后备箱的位置连接到我最前面的发动机舱里面的电池上。这个问题，说实话，我现在确实暂时想不到。目前我的方案是什么呢？第一，我联系了新途厂家的小伙伴啊，我问一下他们有没有什么好办法让我把线可以穿过去的。第二，我前2天在网上买了一块新途的发动机的锰钢的护板，可能今天或者明天就到了。等它到了以后，那我肯定是要去修理厂去安装的，对不对？等我去修理厂的时候，我就顺便问一下修理厂的人有没有办法把我的线穿过去，再付给他们一点费用。
最头疼的这个问题一解决，电力系统马上完工。具体改装的效果如何，我们又要继续再等一等了啊！改装的过程就是这样，总是有不断的东西出现，你需要不断的去改进、去克服、想办法。那今天的视频呢，希望你们能够了解到咱们这个电的一些原理啊、布线啊是怎么样的。希望我的这个方案能够帮助到你。新车没有售价，改装不一定直通拉萨。兄弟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是我全新战车改装的第4天。今天呢，主要是2件事情。第一个是给我的车安装一块锰钢的发动机护板。第二件事情是去找一个地方，看他们有没有好的办法把电线从我的主电瓶连接到我的副电瓶。这个我确实搞不定啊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橙子，一个仗剑走天涯的大水逼。看，现在我的车啊已经架起来了，现在正在准备安装我全新的护板。可以开没？自主研发的。哦，这么高呀！小对它有点多啊。还有一个小小的一个保护罩，56块保姆，护板那个弄变形了，现在把它收复位。原车出厂的时候就自己带了发动机护板了，这是这么一块啊，但是这玩意儿是一个塑料的啊，这玩意儿如果我们去翻山越岭的话，还是不太可靠，不太放心。城市里面开的话肯定没问题，油耗会更低一些。这个是 PET 再加 PP 的纤维板。看一下这个多结实，这个去走坑啊、越野啊什么的，放心多了。现在我们来到了第2个地方，来这边能尝试一下把线给穿过来呀。师傅看了一下，说是我们这款车的防火墙做得非常的好，根本穿不过去。研究了半天，他给了一个方案，说啊，把这个线从车底穿到后备箱去，因为我的电瓶放到后备箱的嘛。我一听，哎，从车底走的话也还不错，所以我同意了这个方案啊。它的报价是200块钱，还不错。现在我们看能不能比较优雅的，比较安全的把这个方案给做完。现在把车里面的行李给它搬空。啊，下来了，下来了啊！这个不拿脚不插，脚不舔手它滑。刚刚师傅问我会不会经常去越野啊、跑山路什么的，我说我会。他一听啊，觉得哎，那还是最好是从车里面走线比较好一点，安全一点。那这个是肯定的啊，车里面走线的话，至少我跑了这么3年，跑了这么多地方，没有出现任何问题。底盘的话，万一这个线被刮破了，你都不知道，想修也没法修。现在还是想办法看能不能从车里面来走。靠它的抓动，我不知道开那怎么挡的，如果这么挡的话，根本过不去，过不去。它那个是胶坨套进来，再翻过来，再套过来的，套2遍，给那线穿出来，把它这么压下去，拉出，拉过来。关键是这段视频看不到的。哦，你朝旁边我跟你讲。最后经过多番寻找啊，还是跟我的上一辆车一样，在这个刹车的旁边找到一个软的胶套。我们现在暂时决定从这边把线穿过去，但是这个胶套的话就得戳几个洞。目前来说的话，这个方案最简单，相比于走底盘来说更安全。现在洞已经扎好了，线也穿过来了，拿个铁丝把它给勾出来，大功告成一大半。不偏了。往回拉，慢慢拉，再拉点，再来一点，拉，慢慢拉，好，往前送，往外面塞，来塞，再来，哦，来了，哎呀，再来，往外塞，再来，再一点，好了，差不多，大功告成一半了啊，刚刚别到下面下了油管了。这拉不动。
线已经拉过来了啊，我还稍微预留了一点点线，预留点长度，以防以后需要变位置啊什么的，怕长度不够。正极的线已经拉过来了，负极的我们准备就近打铁，打在这个座椅上好了。那一个上哪里？上哪里？对，上哪里？电瓶、逆变器、隔离器全部安装完毕啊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个逆变器，看只要一打开，12伏的电，它就会给你逆变成220伏的电了。现在非常的完美啊。我们这个呢，后面接了2根打铁，发动机舱还又增加了一条打铁线啊，双打铁双保险，非常牛。